丰收玉手杜手生，辣鸭香烟真好听，新鲜好玩子连是近代利益英语是。大家好，欢迎来到由利益外国文化传媒有限公司外国社团联合出品的利益英语是。我是利益外国文化传媒有限公司董事长外国社团团长山东胡宝义。我们利益英语是分为辣鸭香烟和辣鸭文旦两个板块，其中在辣鸭香烟内，我们会跟大家用利益房间的形式讲故事，让大家在听故事的同时还能学到一些有趣的知识。而辣鸭文旦板块则是由网友向我们提出一些你感兴趣的问题，像生活常识、历史趣闻等等都可以，题材不限，让你在提问问题的同时，不但可以获取到我们的解答或者观点，还能让你在提问问题的同时额外赚到钱。具体参与的方法请观看视频的片尾。我们首先进入的是辣鸭香烟板块。贝斯宾的年纪越来越大了，贝上党也就是贝泰，他就接管了当铺。当铺现在生意越来越好，日子也越过越富裕。俗话说，人老不以筋骨为能。贝斯宾因为在当铺过度劳累，使自己的肺病复发。他现在有钱呀，他就托人打听有没有有效的药，后来买到了用天鹅毛泡的药酒，人称包治百病。天鹅还称红狐嘛，所以人称红毛药酒。这是一个名字而已，可没针对任何事件哈，不要跟人乱扣帽子啊。我还什么都没说。司马迁曾曰：“岑参说，偃雀安知鸿鹄之志哉？”意思就是说，你这个小假雀子，你怎么知道天鹅的伟大志向呢？司马迁又曰：“人固有一死，或重于泰山，或轻于鸿毛。”意思就是说，人都会死，有的人死的比泰山还重，有的人死就是和这个酒死喝死的。司马迁还曰：“鸿鹄高飞，一举千里。”他是说天鹅高高飞翔，一飞千里啊，说明司马迁早就在两千多年前就预言了飞机的发明啊。所以说赖太兄弟，你可以把你的头衔让出来了。贝斯宾和贝斯金是哥俩关系好呀，这贝斯宾买完药酒之后，他自然要跟贝斯金送过去。两个人喝完之后一命呜呼，虽然说两个人喝酒都喝死了，但这也只是个别现象，这酒当然没多了哈，这酒没多，酒还是好酒。酒要是有问题，是怎么能让卖呢？酒是没问题的啊，只要是能卖，哪怕是喝死人，那喝死的那个人也只能自认倒霉，因为酒是没问题的呀。所以说那问题只能出在喝酒的人身上。反正这个逻辑虽然说是我转达的啊，但是我自己是听不懂的。有能听懂的麻烦告诉我一下哈，反正我不懂。这种话题不能扯太多，和谐社会嘛。这个家里只剩下北上学一个人了，他每天早出晚归去山上打猎，知道山上猎物还不少，像什么山中走兽、云中雁、陆地牛羊、海底鲜、红烧雁，我啥有吃，熊掌、干贝、芦苇尖，应有尽有。但是好景不长呀，北上学慢慢的发现了猎物越来越难打了。以前一天打几十种动物没什么压力，哎，现在能不能遇到猎物都是天大的难题。这个其实很好解释，学过生物的人们都知道这么几个字：物竞天择，适者生存吧。那些容易被杀的猎物基本上都被他杀了。而且生物学上又说啊，动物是有先天性行为和学习行为的，有很多动物演出的小伙伴一旦进了这座山，他就回不来了，有去无回了。慢慢的，动物界里就传开了，动物们都不敢来了。现在山上几乎就剩下牛和马这么两种动物了，旁的动物几乎是找不到了。牛大家都知道吧，我虽然是头奶牛，在山上吃它牛奶，为什么不它啤酒啤酒上身体，很多人不它眼睛小长都高，我几只烧烤就叫做长蚂蚁呀。不用麻烦了，不用麻烦了，不用麻烦，不用麻烦了，不用麻烦了，你们意识上我在这里面就觉得来了，因为来了，不麻烦了，不用麻烦了，副歌不唱你们就觉得意识好了，这句话我们就需要我奶牛黑马的马大家也应该很熟悉，白龙马蹄朝东，驮着唐三藏，跟着二师兄，后面跟着沙悟净，前面蹦着孙悟空。几乎就在同一时刻，在山的另一边，有一匹老马对小马说：“你现在已经长大了，能帮妈妈做点事吗？”小马说：“当然能了，我愿意做任何事。”那个老马高兴的就说：“那好呀，你把这袋子米拖到那座山上的那个烂面房去，给我拉了吧。”小马就说：“我们是吃草的，你磨面干什么？”老马语重心长地说：“我想用面把你浑身染的沙背，等到有朝一日，会有来自东土大唐的高僧把你来骑走。”小马就奉他妈妈的命，来到山脚下之后，刚要上山，就被一只小松鼠拦住了去路。小松鼠就说：“千万别进山，我和小伙伴一起进了山里，他被一个叫北上学的人给弄死了，我命大侥幸跑回来的。”小马不解地问：“你怎么知道那个人叫北上学呀？”他动不动就吼着嗓子：“我上过学，我上过学！”来炫耀自己，上过学还能滥杀无辜吗？那这学不就背上了吗？所以说他就是背上学。听到他们说着的时候，一匹牛走了过来，跟小马说：“你别听松鼠的，别听他胡乱了，这山能进没问题，我真会进。”小马听后犹豫不决，想了半天，还是决定先回家问问妈妈。
一路上小马一路狂奔，一路哼唱着：世上只有妈妈好，有妈的马儿有仙草，没了妈妈的怀抱，桃都吃不饱。等他回家之后，把事情前因后果跟他妈妈说了，他妈妈教育他：孩子，做事得自己试试，你自己不试试你怎么知道行不行呢？小马开始反驳道：这个我哪敢试，我一旦遇到了北上学我不就死了吗？他妈妈听后笑道：放心吧，人类不敢杀你的，现在是农耕时代，还不到工业时代，杀马杀牛都是死罪，你去就是，他不敢弄你。小马听后半信半疑的又返了回去，不听小松鼠的劝告，到了山上。但是北上学他是一个超级大杂毛，一旦被他遇到了，那真的是性命难保。但是呢，幸运的是北上学因为在山上打不到猎物，转好了到山下种地去了，不打猎了。这一天他正在田里插秧，突然看到不远处一只乌龟慢慢悠悠的爬了过来。北上学大喜，今天晚上有王八汤喝了。说着顺手就去抓地上的乌龟，乌龟吓得大喊：你误会了，我可不是王八，我是乌龟，那更好，千年的王八万年的龟我更喜欢，你别抓我，我正在和兔子赛跑呢。北上学难管那些，三下五除二就把他抓了起来，扔你的随身带的麻袋里。这时候突然看到路边草丛里一只刚睡醒的兔子蹦了出来，哎呦，跑得不慢呀，什么衣服就没硬了，闷着头一路狂奔，咚的一声撞到树桩上死了。北上学把乌龟和兔子都拿回去了，在家里他看到了自己养的猎狗，想到现在身上都没什么猎物了，留着他也没什么用了，于是就把狗和兔子都给碰了，然后把乌龟给炖了。在那之后他再也不怎么种地了，天天去田里蹲点，就等着再有兔子过来撞死。可是后来再也没等到第二只撞死的兔子，他觉得兔子不再撞死了可能是因为树桩太少了，于是他干脆直接带着斧子上山，大量开发树木制造树桩，还是没有兔子过来撞死。这一天他看书累得气喘吁吁，便从地上捡起一根木棍拄着，突然见到一匹狼来到他的面前，狼说有人想追杀他，希望北上学能救他一命，说罢指了指北上学的身后说：杀我的人就在那些。狼利用北上学回头那一瞬间向他猛扑了过来，但是北上学是干什么的，他是老手了，直接举起木棍向狼戳了过去，不偏不倚的正戳中了狼的双眼，狼疼得嗷嗷直叫，慌忙逃窜。在那之后，这匹狼便靠背为其引路，他拖着背行走。到了正午时分，北上学拿出了从家里带来的午饭，也就是一碗咸糊涂，正坐在河边享用，谁料一个没拿住，这装满咸糊涂的碗从手中脱落，直接掉河去了。他心说：“我真倒霉呀，我现在都饿得前胸贴后背了。现在就算是有座金山银山在我面前，也不如一碗饭来的实在。”他正想着呢，突然看着河水翻滚了起来，刹那间从里面走出来一个从未见过的动物。那个动物抢先说道：“年轻的北上学哟，你丢的是这碗金糊涂，还是这碗银糊涂，还是这碗咸糊涂呢？”北上学不假思索地回答：金糊涂银呀银糊涂，比不过咱家的咸糊涂呀咸糊涂，金糊涂银呀银糊涂，比不过咱家的咸糊涂呀咸糊涂。那个动物听后大笑：是货而不闹菜，无事而不装逼，甚好。北上学结果咸糊涂吃完之后又等了半天还是不见兔子来装死，无奈之下只好回家做吧。他回家只是路过黄府，看到这家的门铃不错，一按着按钮里面就响，于是他想去把这个按钮卸下来放在自己家里，他就卸的时候不小心碰到了按键，就听到院子里就响了起来：叠个千纸鹤，再系个红飘带，愿善良的人们天天好运来，你勤劳生活美，你健康春常在。他吓得赶快把书拿了下来，然后从衣服上撕下来两块布堵住了自己耳朵，感觉这样这家的主人就听不到了。胡头人胆子大嘛，才继续拆。这是黄府的主人黄亮员外正在睡觉呢，在梦里梦到自己去参加开门大吉，感觉自己明明猜对了，那首歌就是开门大吉的主题曲。开门大吉，胜利就在前方，有梦你就有希望，开门大吉送吉祥送吉祥，他感觉就是这个旋律。结果打开门之后突然间变成了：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带来了喜和爱，好运来，我们好运来，迎着好运兴旺发达同时还。听着他这是一肚子玩话呀，直接憋醒了，这才知道有人按门铃。打开门之后看着眼前的这一幕，气得他是暴跳如雷。背上说他只是把耳朵给堵上去了，他眼可没堵呀，他应该看到有人出来了，吓得他是撒腿就跑。当他跑到一片李子地的时候，突然间觉得帽子不是很舒服，他就伸手去整理了一下，刚伸手就听到有人喊：有人偷李子了！吓得他头也不敢回，继续狂奔。他速度七十迈，心情是惶惶不安，慌不择路来到一片西瓜地，突然间看到自己鞋带子开，于是刚要打算弯腰去整理，又听有人喊：有人偷瓜了！背上去之后又接着跑。等回家之后已经是傍晚时分，他把斧头放在院墙上，去厨房喝了一杯茶水，
他喝了之后，他突然间看到水中有一条蛇影，吓得他是面色苍白，觉得肚子疼痛不止，呼吸也越来越困难了，感觉马上就要死了。当他抬头看到墙上挂的一面弓之后，顿时就明白了，原来水中的所谓的这个蛇的影子，这是弓反射的一个倒影而已。只是他马上觉得肚子也不疼了，呼吸也顺畅了，脸色也恢复正常了。当他再回到院子里，发现自己的斧头竟然不见了，心说肯定是被人偷了。他走出家门，看到邻居手里正拿着一把斧头。背上血就断裂，肯定是让人偷了他的斧头。特别联想到邻居平时的所作所为，感觉他做什么都鬼鬼祟祟的，越想越像小偷。就在这时候，他突然间听到了自己羊圈有动静。当他跑过去之后，发现是一匹瞎狼正拖着背在羊圈里抓羊。他一眼就认出来了，这匹狼就是今天被他戳瞎眼睛的那匹狼。背见识不好，撒腿就跑。但是他腿断呀，被背上血抓起铁球当场砸死。狼也想跑，但是无奈之下看不住，最终也死在了背上血的手里。背上血突然间看到羊圈里头有一把斧头。正是他丢的那把，于是他又联想到邻居平时的所作所为，怎么想都不像是小偷。背上学低头看了看年久失修的羊圈，自言自语道：“亡羊补牢，为时不晚呀！我这些日子干的都是什么事业？我以后我一定得改正，我好好种地，我不能再做侥幸心理。”说干就干。第二天，背上学来到田里，看到这么久，因为没有照顾庄稼，这庄稼长得都不是很好，于是他就把他们挨个的都拔高了，结果全死了。他家里看来就有这种拔粮食的传统啊，想当年他爹背飞机不也是拔下来那个水稻想种大米吗？也不也是全死了吗？今年粮食颗粒无数，都让他拔了吗？哪来粮食？以前的存粮也被他吃没了。背上学冬天没吃的，他在路边捡到了一条冻僵的蛇，想回家吃，结果这个蛇苏醒了之后就把他咬死了。其实按理说不能让他被咬死，如果被咬死了，这就是伊索寓言农夫与蛇的故事。蛇如果没咬死他，那就是中国的人心不足蛇吞象的典故啊。因为今天时间有限，暂时就伊索寓言结尾吧，有时间我们再讲讲人心不足蛇吞象。请问你喜欢三国里面哪个人物？为什么？我最喜欢刘表。有的人可能会说，刘表这个人在三国中不是最窝囊的一个人吗？啊，对，我也是这么认为的。我之所以说我喜欢他，是因为如果我穿越的话，我希望我能够变成刘表。我之所以不选择变成三国中，比如说像曹操、刘备、孙权、诸葛亮、貂蝉等人物，是因为他们的命比刘表差远了。首先说出身，刘表是汉室宗亲。上面我说的这五个，也就刘备勉强算一个贵族，也算一个汉室宗亲。像孙权不过是一个继承父兄大业的小诸侯，曹操更不用说了，太监的孙子，出身比正常人都低。诸葛亮一介布衣，貂蝉无非是王允府上的一个歌妓，下九流的身份。下面要把两位汉室宗亲来对比一下。刘表坐镇荆州，手下各行各业人才如云，反观刘备靠直系范刘为生，这两个人完全不是一个档次。不过刘备手下有刘关张，还有诸葛亮。但是诸葛亮的丈母娘和刘表的老婆她是姐妹，如果不是刘表胸无大志胆小如鼠做事畏手畏脚的话，诸葛亮辅佐的人也许就是他这个亲戚了，而不是刘备。这个他这个亲戚有点乱，我也不知道该叫什么，我得用小米计算器来算一下。我看一下，我家妻子再加母亲，姐妹都行，那就再加个姐他的丈夫。答案是一岳父，也就是说刘表是诸葛亮的一老丈人。刘表不同于其他人，他有底牌是出生生的好，他老祖宗赏给他的，而别人都是打出来的。当然孙权除外，孙权不是他自己打的，是他哥给打出来的，他接过来的，但是他也不是天生的。刘表是有可能吞并天下的。我们大家都知道诸葛亮在隆中对推测说刘备、孙权、曹操会三分天下，其实在这个隆中对之前七年的时候，鲁肃就提出了三分天下的预言，他的内容和诸葛亮大体一致，但有那么一个地方不同。这个唯一不同的就是诸葛亮把鲁肃当时说的刘表换成了刘备，当然他是为刘备出谋划策的呀，他不能说以后没你事，你滚吧，没你事了，他肯定不能这样说，可以理解的。无论是谁的主张，他们都认为另一个他是一个占领荆州的人，而这个荆州正好是刘表的地盘，兵家必争之地，曹操也想要，但是刘表嘴成谁啊，他直接用就行了，这是他的，但他胆小呀。比如说曹操去东北打仗，他就敢把皇上一个人留在许昌，也就是现在的河南，他料定刘表从湖北不敢过来，结果半年的时间，这个刘表愣是没敢踏进这个空城半步。他知道他下定决心，觉得自己应该是有本事能去西天子领诸侯的时候，人家曹操回来了，而且人家已经不光打了大胜仗，人还准备来打他了，身上再也没有刘表什么事了。如果我变成刘表的话，我哪怕之前做的事都和他一模一样，我在最后那半年里，我只有把许昌打下来，生不离死不都得感谢了吗？即使当时我看着北边曹操，我害怕，我不敢打，我怕打不过，
哪怕很南下呀，我去占领泰国、新加坡、印度尼西亚，然后我去品尝一下咖喱肉骨茶饮，你就不疼它？这么一来，我大中华的版图，你想想这是什么样呀？哎，不敢想象呀。好，现在来跟大家说一下提问的步骤。大家有两种方法可以向我们提问，一种是需要花费一分钱才能提问，这种问题一旦有人收听之后，提问和回答双方都可以获得4毛5分钱，有两个人收听就是9毛钱，以此论推，成正比例函数。如果提出的问题没有被回答，这一分钱会在48小时之后退回到你的账户。这种方法需要大家打开微信，关注我们任意应用师的公众号，账号是大写的任意应用师的拼音首字母后加886，关注之后发送暗语提问，点开获取到的链接，有详细的介绍和我们的收益截图。哎，打开的这个网页的，你直接拖到页面最下方，下面有一个阅读原文，点下这个阅读原文，你就可以直接来提问了。如果你不想花钱的话，你可以用第二种方法，那就是关注我们任意应用师的微信公众号之后，直接在回话窗口咨询问题就可以了，我们依旧会回复。我们每一期节目会在以上两种问题中随便挑选出那么一两道，放在节目里跟大家来分享。如果你的问题不想被分享，请你在提问的时候一定要注明，否则我们默认为是可以分享的。当然，为了保护大家的隐私，我们会在各位的名字上打上马赛克。好，风声雨声读书声，拉雅乡音真好听，新鲜好玩这件事，尽在雷雨英语时。我们本期就讲这些，下期再见。